最将表演太阳改编歌《丧叫高音》晒赞，完美。梦里鲜红的蔷薇，整夜是洒白的玫瑰，待它被月亮下，纪念着曾经最真实的爱。嗱，早几日咧，阿张就公开咗佢改编太阳首《I Snow Sleeps》做红蔷薇白玫瑰，正负皮参半咁啦。是不是好期待他唱 live 嗰阵会点演绎首歌呢 ？Ladies and gentlemen， 有阿张改编歌词 ，Spy 导演的《玫瑰玫瑰我爱你》mix 红蔷薇白玫瑰。玫瑰玫瑰最娇媚，玫瑰玫瑰最艳丽，梦里鲜。红的蔷薇，睁眼是苍白的玫瑰，当躺在月亮下，却又能定格一个目的，守护着死去的爱，死去的爱，死去的爱。宇宙级的唱功，原唱冇嘅高音部分，如果呢一刻你同我一样耳膜隐隐作痛嘅话，证明咗阿张嘅表演完美。嗱，阿张话佢之前一听到《太阳》呢首歌就非常有感觉，跟手写晒成版改编词，好多谢同阿Sai合作，先有机会唱呢首歌。哇，胡笠高帽，我睇完美嘅系借机粉碎之前不和嘅传闻之争啊！昨日啫嘛，阿张出席结束华人青年大奖颁奖礼，就话同阿 Sai 听到不和传闻都系得胆小，仲无惧网民闹爆佢改编金曲啊！其实你做乜嘢都一定会有唔同嘅声音嘅，咁而最重要系你继续有呢一个勇气去拥抱唔同嘅尝试咯。睇嚟佢会继续拥抱更多尝试，唔知下次轮到边首歌咁好彩呢？每个港人都各有梦想，你的梦想又是什么呢？明星奥运会将于8月4日举行，想同明星一起做运动，快啲报名参加啦！